Hello. Thank you guys for having me today. 感谢大家今天邀请我，我今天将代替卡罗琳。那么我将在这里做简短的发言，然后我们将进入提问环节。你们知道的，周末总统宣布了自由计划。坦率地说，如果你们想谈论它的目标是营救近23000名来自87个不同国家的平民，他们被伊朗政权困在海湾地区，被遗弃在波斯湾等死。你们知道，2个多月以来，这些无辜的水手和商船船员一直被困在海上，因为伊朗正在进行一些不仅仅是犯罪的行为，这当然是犯罪，但它也是绝望和破坏性的。这就是对霍尔木兹海峡的封锁。世界各国，其中绝大多数甚至没有参与任何军事敌对行动，现在不仅面临失去货物，而且还面临因这次封锁而失去本国公民生命的风险。这些船只，你们知道，你不能让一艘船在海上停留这么长时间，你们会开始耗尽食物、耗尽饮用水、耗尽基本物资，他们被迫任由这种海盗行为摆布，这就是它的本质，它是海盗行为。而且不仅如此，其中一些船只已经遭到伊朗开火，伊朗还对几艘民用船只进行了毫无意义的袭击。坦率地说，这些是无辜的旁观者。这些国家以及船只等等与这一切都无关，但却被卷入其中，并被劫持为人质，仅仅是因为伊朗要这样做。就像该政权残酷屠杀了数万名本国公民，仅仅因为这些公民对伊朗今天的生活质量或缺乏生活质量感到不满，而进行了和平抗议的所谓罪行，所以他们是活靶子。他们被孤立，他们正在挨饿，他们很脆弱，而且至少有10名水手已经因此死亡。这些是平民水手，因此许多国家已经私下里，有些是公开的，请求美国帮助释放他们的船只，并恢复霍尔木兹海峡这一全球贸易关键动脉的航行自由。因此，川普总统一如既往地挺身而出，回应了他们的求助。他已指示美国军方引导这些被困船只安全航行，提供一个保护罩，让他们可以在其中运作、运输货物，并脱离险境。这是重新开放海峡并结束该政权最后一次经济纵火行为的第一步。我们这样做不仅因为我们被请求，还因为我们是唯一能做到的人。只有我们有能力采取我们现在已经采取的这些措施。在这位总统，在川普总统的领导下，美国将帮助我们的朋友，我们将对抗像德黑兰这样的流氓政权，我们将毫不羞愧地利用我们的力量和能力，投射军事力量，最重要的是为了我们的国家利益服务。现在对你们来说，真正重要的是要报道，对每个人来说，你们要理解的是，这不是一次进攻行动，这是一次防御行动。这意味着什么？非常简单，除非我们先被射击，否则我们不会开火，明白吗？我们没有攻击他们，我们没有。但如果他们攻击我们，或者他们攻击一艘船，你们就需要对此做出回应。你们不会让一些快艇靠近一艘船并将其击毁，我们会做出回应，而且我们已经成功了。我不知道确切的数字是多少，但我知道现在已经有一些快艇被锁定为目标。如果他们对我们的部队构成威胁，将继续被锁定。我们会击落无人机，我们会击落导弹，但它的性质是防御性的，这是防御性的。所以如果你们听到关于攻击和互相开火的故事，那不是互相开火，我们只在首先遭到攻击时才做出回应，这是一次防御行动，这就是这里正在发生的事情。就海峡的重要性而言，这大约是世界石油贸易的1/4，以及大量燃料和化肥通过霍尔木兹海峡运输。伊朗政权不能被允许决定谁可以使用这条重要的水道，我认为这一点也没有得到足够的报道。也许你们正在报道，我没有读每一篇，我不知道你们都是谁，但是我的意思是我知道你们中的一些人是谁，但我不认识你们所有的人。但是我要说的是，人们不理解这是一条国际水道，明白吗？这是一条国际水道，国际法非常明确，我喜欢这一点，因为每个人总是谈论国际法，而关于这个的国际法非常明确，国际水道任何国家都不能控制他们，没有国际法允许你说我将在国际水域布雷，并炸毁那些不听我们的话并试图通过的船只，而这就是伊朗正在做的事情。这是一种犯罪行为，有人需要对此采取行动，必须采取行动，这是完全非法的，完全不合法的，也是完全不可接受的。这就是为什么美国军方正在安全地引导被困商船通过海峡，并努力恢复航行自由，结束这些劫持全球经济的企图。迄今为止，作为概念验证和功能验证，2艘悬挂美国国旗的商船已成功通过霍尔木兹海峡，这是该项目的第一阶段。他们现在已安全启程，美国军方正在部署必要的资产，为商业航运提供这一防御性保护伞，但不应有任何误解。
正如我之前所说，这是一次防御行动。我想重申这一点，这很重要，需要理解。如果这些船只没有遭到射击，我们也没有遭到射击，我们就不会开火。但如果我们遭到射击，我们将做出回应，我们将以致命的效率做出回应。顺便说一下，支持这个项目的资产包括导弹驱逐舰、100多架陆基和海基飞机、多域无人平台，以及15000名地球上最优秀的军人。这些部队已经摧毁了。正如我之前告诉你们的，我原以为是6艘，现在是7艘。未能听从我们警告的伊朗快艇，而我们所说的快艇，你们知道，其中一些看起来像波士顿捕鲸船，明白吗？所以这些不像海军舰艇。但尽管如此，他们还是快速冲向这些船只，试图围攻他们，试图伤害他们。我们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所以现在有7艘伊朗快艇沉入海底。顺便说一下，还有伊朗海军的其余部分，这就是你们今天能找到他们海军的地方。我们将继续系统的清理通过海峡的这条通道，以恢复航行自由。现在，当这个项目稳步推进的同时，史诗怒火行动，抱歉，是经济怒火行动，继续对伊朗政权及其本已脆弱的经济施加最大压力。今天，伊朗的通货膨胀率是70%，他们的货币正在全面彻底的自由落体。美国制裁的执行正在加强，它正与海军封锁同步进行，以削弱伊朗产生、转移和汇回收入的能力。它直接针对该政权的主要收入命脉，仅仅是封锁，就让伊朗每天损失高达5亿美元的收入，90%的伊朗贸易总量已被叫停，导致伊朗的石油基础设施遭受永久性破坏，因为油井被迫关闭。再说一次，所有这一切都是为了回应他们的海盗行为，明白吗？不能允许他们控制这些海峡，炸毁任何移动的船只，而只有他们的船只才能通过。不能出现这样的情况，海峡对所有其他国家关闭，但他们却从海盗行为中获利。这绝不能发生，这就是为什么实施封锁，也是为什么这些制裁正在让他们陷入困境。任何外国金融机构，顺便说一句，财政部现在正在识别并切断流向该政权的每一美元收入。所以，任何帮助伊朗规避制裁的外国金融机构或商业行为者，都将面临刺激制裁的风险，并失去进入美国金融系统的机会。正如川普总统所说，事实也清楚地表明，美利坚合众国掌握所有的牌。如果他们决定加入升级的阶梯，他们最终不会是说了算的那一方。但我们的偏好是让这些海峡以他们应有的方式开放，回到以前的样子，任何人都可以使用它。水里没有水雷，没有人支付通行费，这就是我们必须恢复的，这也是我们的目标。然而，冲突每持续1天，我们对伊朗的筹码就会继续增加，他们的地位就会继续削弱，特别是当封锁与制裁结合起来，真正开始发挥作用时。所以，伊朗是时候做出明智的选择了。显然，这对他们来说并不容易，因为他们的领导层内部存在分裂。除此之外，我的意思是，该政府的最高层人物至少可以说，你知道的，他们脑子有问题。所以我们需要解决这个问题，这很困难，因为在他们的体制中很难超越这一点。但对他们来说，做出一个明智的、对他们的人民有利的选择很重要。总统，我们的总统已经一次又一次地证明他偏爱和平，但伊朗必须接受现实，来到谈判桌前，接受对他们有利，但最终对世界也有利的条款。外交途径如果存在真正的外交途径的话，我不确定是否总会有一个，但如果存在真正的外交途径，并且我们继续探索它，史蒂夫和贾里德正在为此非常努力的工作。如果存在这样的途径，它可能会引导他们走向重建、繁荣和稳定，并且不再对世界构成威胁。另一种选择是日益加剧的孤立、经济崩溃以及最终的彻底失败。我知道对伊朗来说什么是正确的选择，我希望那里的决策者能做出正确的选择。我要说的最后一点，对他们来说理解这一点真的很重要，那就是他们真的不应该考验美国的意志，至少在唐纳德·川普总统的领导下不应该。他已经一次又一次地证明他会言出必行。如果他们考验他，最终他们会失败，无论是通过艰难的方式、简单的方式、漫长的方式还是短暂的方式，他们都将失败。那么现在是提问时间了，所以先从你开始吧。您好，我是凯瑟琳·赫里克，一名独立记者，卢比奥国务卿。您最近有没有看到任何可信的、可核查的迹象，表明伊朗愿意放弃其核武器计划，从而立即实现局势降级？
你看，这对他们来说是个长期存在的问题，对吧？我的意思是，他们一直都说他们不想要核武器，他们一直都这么说，但他们并不是真的这么想的。你会问，你怎么知道他们不是真的这么想的？我们知道他们不是真心的，因为他们正在做所有的事情，而且历史上也一直试图做所有那些，如果你想要一个核武器计划会做的事情。比如说，他们创新并试图创新远程运载导弹，这些导弹现在在某些情况下能够抵达欧洲的大部分地区，他们进行浓缩，他们建造这些大型的地下离心机来进行浓缩活动。世界上有很多国家都参与浓缩业务，但这些人却在山里、洞穴里和藏匿的地方进行。他们一直都有未向世界公开的核计划秘密组成部分，而且我们知道一个事实，他们保留了60%的高浓缩铀，他们确实这么做了，而且这没有任何民用用途，一点都没有，完全没有。所以他们现在有机会同意一些事情，这将清楚地表明他们对核武器不感兴趣。说我们不想要核武器是一回事，做那些证明你不想要核武器的事情是另一回事。顺便说一句，如果伊朗想要的是一个民用核计划，用于发电厂之类的，世界上有很多国家都有这样的计划，而且他们不进行浓缩，他们进口浓缩材料。你知道，如果他们想要那个，他们可以拥有，但他们的行为不像他们想要那个，他们的行为就像他们想要一个军事的，你知道，核计划，这是不可接受的。所以这就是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进程，这就是这次外交的目的，就他们同意谈判的议题达成某种程度的理解，我们不必在1天之内就写出实际的协议，这是高度复杂和高度技术性的。但我们必须有一个外交解决方案，非常清楚地说明他们愿意谈判的议题，以及他们愿意在前期做出让步的程度和让步，以使这些谈判有价值。这就是史蒂夫和贾里德以及整个团队正在努力的。我希望在这方面能有好消息。这是我们更喜欢的结果，这是我们1年前就更喜欢的结果，这是我认为我们大多数人很久以前就更喜欢的结果。但鉴于他们的活动，这不是他们给我们的选择。好的，我实在不知道该点谁了，我就随便点中间的吧。就那里就是你，对，后面那排。我接下来就点你，请提问吧。谢谢你，卢比奥国务卿，欢迎来到白宫。您是在跟我说话吗？是的。谢谢你，我有2个问题，关于2个不同议题。他们可以问2个问题吗？我以为只能问1个，这里有很多人。好的，你可以问2个问题，但我只会给1个答案。非常感谢。我会选我更喜欢的那个问题。谢谢你，国务卿先生。第1个问题是关于封锁的，有2党的议员声称这个封锁是一种战争行为，您对此有何看法？我的第2个问题是关于对古巴的燃料禁运，国务卿先生，那将持续多久？好的，2件事没问题，我会回答您的2个问题，因为我也喜欢第2个问题。第1个是关于封锁的，那么我们为什么要进行封锁？我们进行封锁是因为他们关闭了海峡，所以我不知道您指的是国会的哪些议员，但这是我会问他们的问题，我会问在场的每个人。这很简单，这些人关闭了霍尔木兹海峡，这就是伊朗所说的我们将关闭海峡，没有人可以通过，世界上任何国家都不能通过，除非我们允许你们通过，而且你们必须向我们付费，但我们的船只可以随意通过，意思是伊朗的船只，这太疯狂了，谁会同意这种事儿？那么我们怎么能允许他们对所有人关闭海峡，而唯一可以100%免费通过的却是伊朗人呢？如果你们那样做，他们就会永远关闭海峡。他们正试图让这成为一种新常态，明白吗？在任何情况下，我们都绝不能允许他们将炸毁商船和在水中布雷的事实正常化。所以对此的回应是，我们将封锁你们的船只。如果所有人的船只都无法通过，你们的船只也无法通过。这不是战争行为，这是一种防御措施。这是对他们所做决定的反制。你们知道什么是战争行为吗？在水中布雷，为什么那些抱怨的国会议员，无论是谁，他们都应该关注这件事儿？这些人把地雷布在水里，仅仅这一点，在水中布雷，在任何情况下都是非法的句号，而他们却做了，这真是疯狂的事情，但这就是他们所做的。关于古巴，对古巴的石油禁运，严格来说，对古巴并没有石油禁运。古巴的情况是这样的，好吗？古巴以前从委内瑞拉获得免费石油，委内瑞拉曾经给他们大量免费石油，他们会把大约60%的石油拿去转售换取现金，这些石油甚至没有惠及人民。所以唯一发生的封锁是古巴人决定，我的意思是委内瑞拉人决定，我们不再给你们免费石油了。而你们可以想象，如今油价如此之高，没有人会免费赠送石油，更不用说给一个失败的政权了。所以古巴的问题更糟了，好吗？他们的经济模式行不通，而掌权的人无法解决。他们无法解决的原因不仅仅是因为他们是共产主义者，那已经够糟糕的了，而是他们是无能的共产主义者。唯一比共产主义者更糟糕的就是无能的共产主义者。
所以，当无能的共产主义者管理那个国家时，他们不知道如何解决问题，他们真的不知道。而且，在距离我们海岸90英里的地方，有一个失败的国家，它碰巧也是一个和我们的一些对手友好的国家，所以这是一个不可接受的现状。我们将处理它，但不是今天。好的，我们到前面去。那位，是的。卢比奥国务卿，您要去梵蒂冈会见教宗。考虑到川普总统和教宗之间的言论，这是不是为了缓和与教宗的关系？不，这是我们之前就计划好的行程，显然发生了一些事情。然后你看，我们有很多事情要和梵蒂冈谈。我给你们举一个例子，教宗刚刚从非洲回来，那里的教会发展得非常蓬勃。我们对世界各地不同地区的宗教自由有着共同的关切，我们很乐意和他们谈谈这个关于古巴的话题。你知道，我们给了古巴600万美元的人道主义援助，但显然他们不让我们分发，我们通过教会分发了。我们想做更多。顺便说一句，我们愿意向古巴提供更多的人道主义援助，通过教会分发，但古巴政权必须允许我们这样做，他们不允许我们向他们自己的人民提供更多的人道主义援助，而我们愿意通过教会来做，所以有很多事情要谈。总统最近说，教宗关于伊朗战争的言论正在危及许多天主教徒。您同意这种看法吗？好的，我认为那不是对他所说内容的准确描述。我认为总统基本的意思是，伊朗不能拥有核武器，因为他们会用它来对付那些有很多天主教徒、基督徒以及其他信仰者的地方。这又回到了核心问题。我认为总统，我不想替他发言，但我认为我可以这样描述：他不明白为什么任何人，撇开教宗、总统和我本人不谈，我认为大多数人我都无法理解为什么会有人认为伊朗拥有核武器是个好主意。看看他们现在对海峡做了什么，他们正在挟持全世界，他们让那些商船上的水手，你知道的，那些水手会在那里饿死，但伊朗不在乎，他们不在乎，这正在导致全球经济崩溃，甚至包括他们自己盟友的经济，这就是他们对海峡做的事情。你觉得如果他们有了核武器会做什么？他们会用核武器挟持全世界，他们会那样做，他们会用核武器对全世界做的事情，就和他们现在对海峡做的一模一样。我认为总统的意思是，任何人怎么会看不到这是一个不可接受的结果和不可接受的风险？这超出了他的理解，这令人费解，而且必须有人对此采取行动。这位总统与他之前的6位总统的区别在于，他是唯一一个真正愿意对此采取行动的人。每个人都说伊朗不能拥有核武器，但你总得在某个时候对此采取行动，而他一直愿意应对这个威胁。顺便说一句，这正是他当选时承诺会做的事情，就是应对这样的威胁。非常感谢您，国务卿先生。我真希望知道你们大家的名字，我很抱歉，你们能带上名牌吗？非常感谢您，国务卿先生。那会有帮助。你是哪家媒体？我来自鲁道媒体网络。国务卿先生，总统曾多次表示，武器已提供给库尔德团体，以便转交给伊朗人民。然而，库尔德政党和地区政府表示，他们并未收到此类武器，甚至有人声称这些武器仍留在该地区的美国基地。您能否澄清这些武器究竟交给了谁，以及您是否打算收回它们，还是仍然希望将它们转交给伊朗人民？是的，你看，归根结底，我认为总统反复表达的是他希望伊朗人民能够拥有。你看，他被这些画面深深的刺痛了。你想想看，如果你是一个伊朗人，对吧？你对自己的经济不景气感到不满，你没有自由，你没有机会表达自己。你知道你的朋友因为上街抗议而被爆头，总统看到这些人以这种方式被虐待，而他们却无法对自己的政府采取任何措施，这让他感到心碎。顺便说一句，这可以追溯到，如果你们还记得2009年的抗议活动，当时他们在大街上屠杀人民，伙计们，这是一个残暴的政权，对吧？这些人会在城镇广场的起重机上吊死人，让所有人都能看到。他们继续对人民执行死刑，而且已经这样做了，继续这样做已经超过15年了。所以我认为总统表达的是他希望伊朗人民有能力反击这些正在发生的事情。我认为这与之前正在进行并已结束的行动的具体情况是截然不同的，当然也与现在正在进行的行动不同。关于哥伦比亚，你后面那位女士。国务卿先生，非常感谢您。关于黎巴嫩，我们现在是停火了还是战火减弱了？第二个问题，您认为您能否在不冒黎巴嫩内战风险的情况下，促成黎巴嫩和以色列之间达成一项协议？您正在做些什么？我明白了，我明白你问题的要点了。那么你看，黎巴嫩面临的挑战是这样的，好吗？黎巴嫩政府和以色列政府之间没有问题，以色列不声称黎巴嫩的任何土地属于他们。总的来说，我认为黎巴嫩和以色列之间的和平协议是即将可以实现的，也应该实现。以色列和黎巴嫩的问题不在于以色列或黎巴嫩，而在于真主党。真主党在黎巴嫩境内活动都
他们恐吓和袭击以色列人，但他们也对黎巴嫩人民造成了巨大的损害。黎巴嫩之所以受到以色列的袭击，是因为真主党躲藏在一些房屋里，向以色列人发射火箭，然后他们就会遭到打击。所以你们现在看到的是以色列对袭击或感知到的威胁做出的回应，这不是新鲜事，这已经持续了很长的一段时间了。我们的希望是什么？我们的希望是在我们的调解下，让黎巴嫩和以色列政府坐到谈判桌前来实现这个目标。也就是说，让黎巴嫩武装部队和黎巴嫩政府不仅有意愿，而且有能力开始挑战真主党，并解除他们的武装，因为黎巴嫩人民也是真主党的受害者。顺便说一下关于真主党和黎巴嫩的话题，谁是真主党背后的支持者？他们为什么存在？他们是伊朗的代理人。如果你审视中东，你会发现每一个问题，哈马斯、真主党，在某种程度上还有胡塞武装以及其他组织，这些组织背后都有德黑兰的身影。所以除了核武器，除了所有这些其他事情，这些家伙是所有不良行为者背后的推手。真主党是伊朗的一个分支，是伊朗破坏该地区稳定的愿望的延伸，所以我们非常致力于这个进程。这不会容易，你问我一个复杂的问题，你知道这已经持续了很长的一段时间了，这不会容易。我们将尽一切努力确保双方继续对话，以便在某种永久停火协议上取得进展，而不至于不断的被真主党和真主党的暴力所破坏。中间那位我是随便点好吗？就在那里。是的。您提到了2艘美国船只安全通过了霍尔木兹海峡，其他船只是否被告知现在更安全，可以恢复正常通行水平，还是在可预见的未来，我们仍将看到限制措施？出于显而易见的原因，我不会公开我们正在和谁对话，或者我们正在告诉谁移动。我的意思是我们希望这些行动是安全的。我认为随着事态的发展，当船只通过后，我们会在事后公布这些消息，这只是为了行动安全。但我们的目标非常简单，建立一个由美国海军和空军资产共同保护的气泡式安全通行区，然后允许希望通行的船只通过那里进入市场，从而开始增强人们对此能力的信心。这不会在12个小时内完成。建立这个气泡并获得这种信心需要时间，但这就是我们的目标。我们一直在联系。我们一直在和许多不同的航运公司联系，关于船只的移动，我们希望继续改善安全局势。我们将开始看到一些船只的移动，我们会在事后公布。我们不会像广播一样说，嘿，明天中午12点 X 号船将要通过了。出于显而易见的原因，因为那会降低安全性，但我们有信心能够实现这一点。听着，这不会解决整个海峡问题，它会解决很多问题，但重要的是要挑战伊朗现在正在做的事情。各位再说一遍，我希望如果你们今天能记住什么，我不能告诉你们写什么，但是我们不能允许伊朗将这种对海峡的控制常态化，这是完全不合法非法的，这是令人发指的。世界上每个国家都应该和我们一起谴责它，并采取行动，但美国已经挺身而出，正在努力解决这个问题。中间那位，关于哥伦比亚，我们有几名游客，抱歉，今天看看能不能谈到哥伦比亚，你们要举行选举了，我不想在选举前和你们谈。每日邮报的约翰·麦克尔罗斯，我很好奇您早些时候与南方司令部的会面，您身后有一张古巴的地图，您和南方司令部讨论了关于古巴的什么？您有什么最新进展吗？我不会告诉你我们谈了什么，但这肯定和古巴有关系。古巴就在南方司令部的管辖范围内，你知道吧？它离美国最近。第二点，我当时在那里，我们来自整个西半球的大使们都在，我当时正在向他们讲话，并且会见了刚接任南方司令部指挥官的将军，碰巧那里有一张古巴的地图。然后我说，如果我们在那张地图前拍张照片会很不错，因为在南方司令部管辖的区域里，古巴是离美国最近的，所以就是这样，我们也有其他国家的地图。格陵兰岛呢？他们那里没有那张地图。穿红衣服的。特莱蒙多电视台的克里斯蒂娜，我可以用西班牙语还是用英语提问？都可以。你提问的时候，我需要为他们翻译吗？那么我用英语提问。如果您能用2种语言回答的话，今天我查阅了国务院的网站，上面仍然悬赏2500万美元抓捕迪奥斯达多卡贝略。这位内政部长因为他涉嫌贩毒和毒品恐怖主义。我想知道这项悬赏是否已经暂停，或者您是否正在与德尔西罗德里格斯总统谈判，要求引渡他？这是否由您负责？是的，我在这方面没有任何新的消息可以告诉大家。网站上的信息就是那样，目前情况就是如此。那项政策没有改变，但是各位，我的意思是我们成熟一点好吗？我不会告诉你们我们正在和这些国家的领导人谈论什么。La política de Estados Unidos en ese tema no ha cambiado y cuando cambie te dejaremos saber. The politics of the United States on that, the policy of the United States. 美国在这方面的政策没有改变，如果改变了，我们当然会通知大家。但我今天没有这方面的新消息。穿绿色衣服的那位，我马上就请你提问。抱歉，你们都是电视台吗？
好的，请说。抱歉，请。我还在学习。他们给了我一张小地图，上面标着在场的人，我不知道我把它放哪儿了。你们有些人上面有红色的叉，我开玩笑的。不，那不是真的，请说吧。谢谢你，国务卿先生。目前全国的平均汽油价格是每加仑4美元50美分。你认为美国民众还要忍受这种情况多久？你认为这会影响共和党在中期选举中的多数席位吗？我不会对这背后的政治因素进行猜测。你可以告诉我，我的意思是，很明显，这都是由全球的事件驱动的。在俄罗斯乌克兰战争期间也是如此，当时你也看到了这种情况的发生。我这是其中之一。你看，我们不像其他国家那样从海峡中受益那么多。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世界其他地区那些真正遭受严重影响的地方，汽油价格是怎样的。所以我们非常幸运。我相信现在美国是世界上最大的石油和天然气净出口国，这不是因为这场战争，而是因为我们有这个能力，所以我们在一定程度上得到了保护。我们显然在某种程度上仍然容易受到全球价格的影响。但最终我的意思是，我们比其他国家受到的影响更小。尽管这对那些在加油站支付更多费用的美国人来说不是什么好消息，毫无疑问，这当然是其中一种情况。有些人曾预测到这个时候价格会高得多，但我们并没有因此而掉以轻心。简单来说，这是这样想吧，每个人都需要这样想。如果伊朗拥有核武器，他们决定关闭海峡，让我们的汽油价格涨到每加仑9美元或8美元，我们将无能为力，因为他们有核武器。或者一个拥有核武器的伊朗可以随心所欲地控制海峡，没有人能对此做任何事情。这除了核打击造成的大量生命损失之外，也是伊朗绝不能拥有核武器的众多原因之一。我的意思是，这是一个例子。如果他们拥有核武器，他们就会关闭海峡，然后告诉全世界，你们能怎么办？我们有核武器，我们可以用它攻击你们。我们不想留下那样一个世界，这不会在本届总统任期内发生，但未来的某位总统以及未来的美国人将不得不应对这个问题。所以这只是又一个例子，说明为什么绝不能允许这些人拥有核武器。穿黑衣服的，是的，女士。谢谢您，国务卿先生。是我吗？谢谢。你们两位都穿着黑衣服，他离得更近。不，你穿的是蓝色的，我色盲，但我分得清蓝色和黑色。那位女士，我第一个点的就是你。谢谢你。谢谢，这个真是一团乱啊，请提问吧。国务卿，您长期以来一直是中国人权问题的主要倡导者，包括宗教迫害和强摘器官。川普总统下周将与习近平会面，您认为人权问题会在讨论中被提及吗？我们总是提出那些问题，他们依然很重要。我认为在某些情况下，我们已经证明在适当的场合提出他们是最有效的，但我们总是提出那些问题，当然他们对我们很重要，对其他人也一样。这些问题在我们的对话中仍然非常突出，我们也将继续在适当的场合提出他们。好了，我们点前面的，他们要生气了，请继续，抱歉。谢谢。美联社的索尼亚肯，您之前提到一些国家已经私下和公开表示愿意协助自由计划，您能透露有多少国家向美国提出了援助，以及他们能提供什么样的能力吗？谢谢您的提问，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很多国家都表示我们必须对此采取行动并解决它。是几十个国家，还是个位数，或者超过100个？我不知道，我不会给出一个具体的数字，我只想告诉你们我的看法。关键在于能力，明白吗？很多国家都想为此做点什么，但他们没有海军，对吗？或者他们无法及时赶到，或者他们无法。其他一些国家你知道的，有些不幸的，确实有海军的国家却说，我们会参与的，但我们会在事情结束后再参与。事情都结束了再参与，这有点你知道的没有意义。所以你知道的，我们希望他能。当然在事后你知道的收尾任务可能有一些用处，我不是在贬低那个，但我认为这才是挑战所在。但他们还有其他方式可以提供帮助，独特的方式。我不想透露这些国家是谁，原因很明显。你知道的，因为他们准备以某些方式帮助我们，但可能不希望公开披露，仅仅是因为这会影响他们的外交政策，这可能会带来一些国内影响，但最终我不想误导你们。这个自由计划的主要责任在美国身上，因为我们是唯一一个能够像我们现在这样在世界那个地区投射力量的国家，我们是唯一能做到这一点的，而且我们这样做是帮了全世界一个忙，明白吗？这是帮了全世界一个忙，因为被困的是他们的船只，被困的是他们的燃料供应。顺便说一句，是他们的人道主义援助。现在波斯湾里有运往世界各地的人道主义援助物资被困住了。是他们粮食和作物所需的化肥被困在波斯，不是我们的化肥，是他们的化肥，所以我们想提供帮助。这就是为什么总统挺身而出，因为我们是唯一能做到的。坦率地说，我们是唯一能做到的。
关于不断上涨的石油和天然气价格，总统说过，为了清除核武器，这是可以付出的很小的代价。但是10周过去了，我们离清除伊朗的核材料更近了吗？是的，但是你看，这是看待伊朗的方式，这也是我一开始就描述过的。伊朗的计划是什么？你们必须了解他们的计划是什么。他们的计划是建立一个常规防御盾牌，拥有数千枚导弹、无人机和火箭，这样他们就不会受到攻击。在他们试图建立的那个常规防御盾牌后面，他们就会突破限制，随心所欲地发展他们的核计划。他们不再拥有那个常规防御盾牌了，明白吗？我们从一开始就告诉过你们，而且我们在传达这个信息上非常一致。已经结束的这次行动就是要摧毁他们的海军，他们已经没有海军了，他们没有，他们那些小船不是海军。他们有一些小船和波士顿捕鲸船，但他们已经没有海军了，他们没有空军。我问你们，你们上一次读到或听到伊朗喷气式飞机在任何地方飞行是什么时候？他们没有空军，他们的导弹发射能力已经大幅度削弱，他们的工业基础，他们的国防工业基础已经受到了非常严重的破坏，所以他们建立一个可以隐藏核计划的盾牌的能力已经被彻底摧毁了。这是一个非常重大的成就，这也是这次行动从第一天开始的目的。但他是否希望获取他们的核材料以结束战争？这是需要讨论的议题之一。我不知道，我觉得你把他们联系起来了。这次行动已经结束了。总统已经通知国会，实施怒火行动的那个阶段已经完成了，好吗？我们现在进入了自由计划阶段。至于谈判，我认为总统已经明确表示，谈判进程的一部分不仅要涉及浓缩问题，还要处理那些深埋在某个地方的材料。如果他们想挖出来，仍然可以接触到这些材料。这个问题必须得到解决，而且这个问题正在谈判中得到解决。我不会就这个议题的进展透露更多信息，因为我不想危及谈判。但是我可以说，总统和整个团队都清楚这个问题的核心重要性。这个问题迟早都必须得到解决。那里，是的。谢谢国务卿先生，我还有一个2部分的问题要问。首先，您是否参与了您刚才详细介绍的那些谈判？其次，川普总统已经明确表示，美国不依赖霍尔木兹海峡。那么，美国人为什么要关心自由计划以及这些船只、这些油轮的通行呢？好的，我想先回答第2个问题，那就是美国人为什么要关心，以及这对我们为什么重要？因为归根结底，这些事情会对全球经济产生影响，而这最终也会长期影响我们的经济。这是第一点。第二，如果我们生活在一个这样的世界里，像伊朗政权这样的流氓国家被允许宣称控制我们的国际航运通道成为新常态，那么不久之后，你就会看到这种情况发生在世界各地的多条航运通道上。我可以给你指出世界各地6、7条重要的航运通道，一些国家可能会决定，你猜怎么着？如果伊朗能做到，我们也要做，我们会开始收取通行费的，这会离我们越来越近，这是不可接受的。人们投入了大量时间和精力来支持国际水域自由流通货物的理念，我们这个国家制造并出口的货物必须通过国际航运通道。而如果我们生活在一个国家可以决定现在我们拥有国际航运通道，如果你想使用它，就必须向我们付费的世界里，那将是我们永远无法接受的常态，而这就是伊朗人试图让我们接受的。所以我们正在做2件事来应对，而第2件事我们谈论的还不够多。我们正在做的第2件事是我们正前往联合国，每个人都喜欢联合国，对吧？我们正试图前往联合国，我们正在说，好的，世界各国谴责这种行为，声明你们在那里布雷是错误的，你们向商船开火是错误的。各位，我们在这里谈论的就是这个，这些人正在轰炸商船，他们不是在轰炸海军舰艇，他们正在轰炸商用油轮，这简直是无法无天，这必须停止，必须结束。而且如果不停下来，那么世界也应该在外交和经济上孤立伊朗。但是如果我们生活在一个全球航运通道可以被国家接管的世界里，那将对美国人产生短期和长期的直接影响。我们不能让他从伊朗这样做开始，而且我们是唯一能对此做些什么的人。好的，那位穿绿衣服的请提问。是的。国务卿先生，总统下周访问中国时，是否打算就其台湾政策向北京施压？我确信台湾会是一个谈论的议题，它一直都是。如你所知，我们理解中方理解我方在这个议题上的立场，我方也理解中方的立场。我认为双方在不提前预测会谈中会发生什么的情况下，但我认为2国都理解，如果在世界的那个地区发生任何破坏稳定的事情，不符合我们任何一方的利益，我们不需要在台湾或印太地区的任何地方发生任何破坏稳定的事件。我认为这对美国和中方双方都有利。我是林德尔电视台的卡拉卡斯塔诺瓦，谢谢你。国务院将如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大家都在笑？抱歉，他们对你很刻薄吗？
Oh, okay. 不，他们不刻薄，我不认为这样，我希望不是。很高兴今天能向您提问，先生。国务院如何解读总统最近的言论？他说，引用原话，伊朗人民需要拥有枪支，而且我认为他们正在获得一些枪支，他是什么意思？这些评论是否与美国正在进行或潜在的行动有关，比如提供这些武器？我想这又回到了我刚才被问到的那个问题。我认为总统觉得伊朗人民被这个政权如此虐待，这令人心碎。归根结底，我的意思是这个政权不是，各位，我知道我说过这个，我想我在参议院确认听证会上也说过，我不知道世界上还有哪个国家的人民和统治这个国家的人之间存在如此巨大的差异，明白吗？这个国家是由激进的什叶派神职人员统治的，但这并不是伊朗和伊朗人民的本质。他们可能是什叶派，但他们不是激进分子，也不是神职人员，他们只是想要一个正常的生活和一个普通的生活。在很多方面，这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国家，拥有非凡的历史和非凡的文化遗产等等。所以伊朗人民他们是我们同情的人，是总统同情的人，因为他们是受苦的人。听着，世界是伊朗政权的受害者，明白吗？世界是伊朗政权的受害者，因为他们是恐怖分子，因为他们现在在海峡的所作所为。但伊朗人民每天都是这个政权的受害者，总统对他们正在经历的一切深表同情。我认为他只是在表达这种同情和沮丧，因为他们没有能力做更多的事情来摆脱这个政权。这个政权已经摧毁了这个国家，并将其与世界隔绝，而这个国家不应该被世界隔绝，因为他的人民非常出色。好的，我真希望我有一个骰子，请继续。是的，就在那里，因为我要去意大利了。好的，他是意大利人，我认识他，他以前报道国会山。你是意大利人对吗？很多年了。达尼洛·帕潘杰洛，谢谢你，国务卿先生。2个简短的问题。哎呀，2个问题，你们是怎么回事？首先，当您前往意大利的梵蒂冈时，您如何看待教宗的全球角色和当前的地缘政治转变？您在意大利的目标是什么？这次访问是否与总统最近的言论有关？也就是暗示意大利没有像预期那样提供支持。第2个问题是关于黎巴嫩的真主党，在最近福克斯新闻的一次采访中，您对黎巴嫩武装部队内部更严格的审查表示了一些担忧。您能详细说明一下吗？是的，关于梵蒂冈的第一个问题我已经回答了。你看，我的意思是，作为一名罗马天主教徒，教宗显然是基督的代表，但他也是一个民族国家的元首，而且他是一个在全球100多个国家都有存在的组织。我们与梵蒂冈的接触非常多，因为他们在许多不同的地方都有存在。我已经向你们列举了2个例子，我们与天主教会合作，在古巴分发人道主义援助。我们与天主教会一样，都关注宗教自由的破坏和基督教少数群体的受迫害问题。而且你知道还有非洲基督徒面临的挑战，教宗最近刚刚访问了那里，所以我们有很多事情可以和他们谈，而且我在这方面与他们有很多接触。所以这次访问真的与任何其他事情无关，只是我们与他们接触是很正常的，而且其他国务卿过去也这样做过。关于黎巴嫩的第2个问题，这已经问过了。意大利关于总统的期望。哦不，你看，我的意思是，意大利人在那里参与了相当长的一段时间，一直在训练警察和他们的部队，所以我很乐意听取他们在这方面的意见。而且你看，我们最终欢迎所有人的帮助。黎巴嫩必须发生的事情也是每个人都希望看到的，就是有一个黎巴嫩政府，他有能力打击真主党并瓦解真主党。不应该有一个真主党和一个政府，应该只有一个政府，每个人都应该服从他。如果我们做到这一点，那么以色列和黎巴嫩之间就会有和平。但是我们必须建立黎巴嫩人做到这一点的能力。我认为意大利在这方面可能会有所帮助。好了，我刚才是不是已经点过你了吗？你已经问过问题了吗？穿绿衣服的，我刚才是不是已经点过你了？好的，行，请提问吧。你提到联合国决议，您今天宣布的那个，您能谈谈这项决议的目标是什么吗？上个月有一项类似的决议被中国和俄罗斯否决了，您和俄罗斯外交部长谈过了，您现在有把握俄罗斯会支持这项决议吗？我们不知道。听着，我的意思是，没有人希望这项决议再次被否决。我们对措辞做了一些微调，但我不知道它是否能避免被否决。不过措辞并不复杂，我认为这对联合国来说是一个真正的考验，对吧？作为一个能够解决全球问题的机构，
联合国的宗旨是什么？联合国本应是一个可以和平解决全球冲突的地方。现在有一个国家正在非法犯罪地占领一条国际水道，炸毁商船，并在水中布设水雷。我不知道人们是否意识到这有多么离谱。任何国家向商船开火，并试图击沉它们，或者在水中布设水雷，这都是多么不可接受。这两件事都是非法的，所以我们打算把它提交给联合国，再给他一次机会，让它成为一个可以。我们甚至没有要求人们向该地区派兵，帮助炸毁伊朗的船只。我们只是要求他们谴责这种行为，呼吁伊朗停止炸船，清除这些水雷，并允许人道主义救援通过，因为有人道主义援助被困住了，就是这样。这是一个非常温和的要求。如果您告诉我国际社会和数百个国家都无法支持这一点，那么如果联合国系统连这么简单的事情都解决不了，我不知道它的作用是什么。而且我认为对中国和俄罗斯来说，我一直主张，也已经主张，这项决议获得通过，并对伊朗施加压力，符合他们的利益，因为不希望看到国际水道，包括霍尔木兹海峡被关闭，给世界上几十个国家造成经济混乱，这符合他们的利益。好的。后面的牌系黄色领带的。CBN 新闻，您对上帝和国家一直怀有深厚的信仰。归根结底，鉴于您参与了所有这些事务，我喜欢这个问题。请继续。我想问您，在这样的时刻，您对美国的希望是什么，以及您个人是如何应对的？一直都是一样的，是的。你看，我的意思是我对美国的希望一直都是如此。我想这也是我们大家共同的希望。我们希望它能继续成为一个地方，让任何地方的任何人都能实现任何目标。一个你不会因为出身、肤色、种族而受限的地方。坦率地说，这是一个你能克服挑战、充分发挥潜能的地方。坦白说，我认为这应该是世界上每个国家的目标，但我认为在美国我们并不完美，我们的历史并非完美无缺，但它仍然比其他任何国家的历史都要好。我们的故事是一个不断进步的故事，每一代人都让下一代美国人更自由、更繁荣、更安全，这也是我们的目标。但它是一个独特而卓越的国家。随着我们即将迎来这个250周年纪念日，我认为我们的历史有很多值得学习和骄傲的地方。这是一个持续不断改进的国家，每一代人都尽了自己的职责，让我们更接近实现这个国家创始人在建国之初所设想的愿景。所以，好的，我还有时间回答最后2个问题。好的，那位穿粉色衣服的就是你，那位不是那位女士，是你旁边那位穿粉色衣服的。抱歉，我指的是她，我得弄个激光笔来指人。现在穿粉色夹克的你，那位女士，谢谢你。非常感谢你，国务卿先生。我有一个关于伊朗和中国关系的问题。您对伊朗外交部长访问中国有什么反应？另外，北京指示其公司无视美国的制裁，您能也谈谈这个吗？关于这一点，我会请您咨询财政部，我们有应对的办法。如果您无视我们的制裁，您将面临次级制裁。我今天没有这方面的声明要宣布，但我们做这些事情，你知道的，不是为了象征性的目的。关于访问的第一个问题，这没关系。我希望中国人告诉他应该被告知的事情，那就是你们在海峡的所作所为，正在导致你们在全球范围内被孤立。在这件事上，你们是坏人，你们不应该炸毁船只，不应该布设水雷，不应该劫持全球，试图劫持全球经济。我希望中国人能传达这个信息给他们，无论是私下进行，但我希望是直接的。正如我今天早些时候概述的，中国是一个出口导向型经济体。好的，我不是来代表中国的最佳利益发言的，但这很明显，中国是一个出口导向型经济体，这意味着他们依赖其他国家向他们购买。如果您无法将货物运到那里，您就无法向他们购买。如果您的经济正在被伊朗的所作所为摧毁，您也无法向他们购买。所以这符合中国的利益，即伊朗停止关闭海峡，这也在损害中国。那位系红领带的就在那里。您是的，抱歉，您叫什么名字？ CBS 新闻的利兹兰德斯。还有一个关于中伊关系的问题，您在发言开头的时候说，每一个金融情况都会成为目标，这包括中国的银行吗？总统会制裁中国的银行吗？我们会执行我们的制裁，
抱歉，我没有具体的宣布，这需要由财政部来发布。但我们已经实施了制裁，而且制裁如果没有实际行动，就没有任何意义。所以我认为这一点很明确。我想财政部会跟进任何具体的宣布。总而言之，我们对我们的制裁是认真的。伊朗必须为他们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否则如果他们侥幸成功，各位，如果他们不付出代价，不退缩就成功了，你们会看到世界各地有许多其他国家也会被诱惑去做同样的事情，这是不可接受的。我想再次重申这一点，我们一直在争论战争、枪击以及诸如此类的事情，这些家伙已经开枪并且关闭了一条国际水道，霍尔木兹海峡不属于伊朗，他们没有权利关闭它，炸毁船只、布设水雷。而这正是他们所做的，这需要得到解决，否则在任何情况下都不能将其常态化。我们不能生活在一个接受，好吧，这很正常，你必须与伊朗协调，你必须向他们支付通行费，才能通过霍尔木兹海峡的世界里。这不仅在海峡是不可接受的，你们还在制造一个可能在世界其他许多地方重演的先例。顺便说一句，全世界都应该和我们一起谴责，全世界都应该和我们一起对此采取行动，不应该只有我们。我们希望争取到其他国家，我们将在联合国给他们一个机会来对此采取行动。好的，最后一个问题。穿白衣服的女士。谢谢国务卿。好的，我再回答2个问题，然后就得走了。他在后面。好的，请提问。伊朗已经表现出什么？伊朗已经表明他能够承受很大的压力。昨天，川普总统说，他们可能在2周内耗尽石油储备。您认为这会是让他们坐到谈判桌前放弃核野心的原因吗？如果不是，那会是什么呢？你看，他们的经济正在遭受毁灭性的打击。你说的对，但这并不是说他们能够承受压力，而是他们不在乎他们的人民正在受苦。你明白的，对吧？我们能承受压力和我们实际上不在乎之间是有区别的。现在我认为他们的体制内有些人比其他人更在乎。你看到的一些民选官员，你在电视上看到的那些穿着西装的人，那些人是会在乎的，因为他们知道归根结底他们必须活在现实中。然而他们的政府还有另一个组成部分，就是那些教士，那些伊朗革命卫队那样的人，他们可能对此更不敏感，也更不在乎。他们更感兴趣的是不惜一切代价的维护政权生存，但最终压力点就是那些。他们现在比以前更不分裂了吗？因为本届政府曾表示伊朗政权是分裂的，这使得谈判变得非常困难。在外交上和他们打交道一直很有挑战性，因为比如说提出一个提议，然后要等5-6天才能得到回复，因为这必须经过他们整个体系的层层审批，他们得找到最高领袖，不管他藏在哪里，他们得让他签字批准。他们的体系一直都是这样多层级的。显然，由于他们在战争中遭受的损失，这变得更加复杂了。但是总而言之，伊朗必须付出代价，他们不会因为发善心而改变立场，必须对他们施加压力，让他们意识到他们不能继续关闭海峡，否则他们将面临毁灭性的经济后果。而且还有全球外交孤立，他们过去已经证明了他们对此是敏感的。但是你说的对，他们确实有很高的承受能力，但他们的承受能力不是无限的，没有人是无限的。好了，这必须是最后一个问题了，请提问。谢谢国务卿先生。很多人想知道你的 DJ 艺名是什么？我的 DJ 艺名，你还没准备好听我的 DJ 名字呢。接下来关于战争，如果你说史诗怒火行动已经结束了，那么如果战事再次爆发，总统也说过，如果他们试图攻击美国船只，美国会把他们从地球上抹去。所以如果战事再次爆发，你是说他会在自由计划下恢复吗？我问这个问题是因为它涉及到战争权利法。是的，你看，史诗怒火行动已经结束了，我们已经达成了这次行动的目标。我不会，你知道的，我们不希望再发生其他情况，我们更倾向于和平的道路。总统更希望达成一项协议，他希望坐下来为未来的谈判制定一份谅解备忘录。这份备忘录要涵盖所有需要解决的关键议题，并且要全面开放海峡，让世界恢复正常。他希望通过史蒂夫和贾里德一直在努力，我们所有人都在支持的途径进行谈判。这是他偏好的途径，但到目前为止，这不是伊朗选择的途径。因此，结果就是美国必须采取行动，因为我们是地球上唯一能够做些什么，在霍尔木兹海峡开辟一条航道，以运送物资，并营救那些被困在那里的人的国家。这就是我们现在正在做的事情。这未来可能导致什么结果，现在还只是猜测。我不会去猜测这需要什么或者会带来什么。但是你看，给伊朗的信息是，这些人正面临着对其经济的真正灾难性破坏，对其经济的世代性破坏，对其国家财富的世代性破坏，这些都是他们自己采取的行动造成的。他们应该在走向自我毁灭的道路上悬崖勒马。
那么白宫是否认为国会即将进行的这些投票已经没有意义了呢？我很喜欢谈论这个话题。你们正在谈论的是战争权利法，我喜欢这个问题。我一直希望有人能问，等等不，你得让我回答，我必须回答这个问题，好吗？我喜欢这个问题，我来告诉你们为什么我喜欢它。因为即使在我担任参议员的时候，我就说过一件事，战争权利法是100%违宪的。现在这不只是我的立场，也不是现在美国总统的立场，这是自该法律通过以来每一位担任过总统职务的人的立场，它完全是违宪的。现在我们在通知等方面遵守它，因为我们希望与国会保持良好关系，对吗？我们确实这样做了。但即使在我担任参议员的时候，我也会说战争权利法是100%违宪的。听着，我知道你们有些人，无论你们想说什么，但这并不是这位总统的立场，这是自该法律通过以来每一届总统政府的立场。他侵犯了总统的宪法权利，我们不承认这项法律是合宪的。尽管如此，我们还是遵守了其中的一些要素，目的是为了维持与国会的良好关系。我们希望他们参与进来，我们也希望他们知情。我今年已经去过国会山，我不知道有4次了吧，为的是与所有参议员、众议员、情报委员会以及8人小组沟通，我们希望他们参与到这件事中来。但是我想明确一点，关于战争权利法，它是违宪的，而且每一位总统和每一届政府都采取了这一立场。好了，各位，我给了你们50分钟，谢谢你们，谢谢各位，谢谢。